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瑞贤，我在《上十》里面饰演殷子平，是世上最讨厌的平平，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平平。你呀，出身市井，熟悉民间饮食，这个才是世上最珍贵的宝藏，这就是你的长处。殷子平认定什么事情，然后相对比较执着。我只求能允许我进入庖厨，只要上师能予我机会，我一定会全力效忠。我宁愿死也不要出宫。我可不是什么好心肠的人，可我有一颗按捺不住要上进的心呢。不管世人厌你、憎你、骂你，你要向世人证明，你可以做个堂堂正正的人。他的性格中有我没有的部分，我的性格中有他没有的部分，两个人彼此都需要对方。你要冲出去啊！一把让姚琦给你拽回来，来，扑怀里，扑过来，扑上去。但我身为典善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是因为大家都很熟，所以在现场的氛围都是笑成一团的。来，把穿好的那个给他。我天生就是至善的人才，当上上食是指日可待。